减肥第17天啦，冰冰随心所欲 eat 的一天来了，压抑许久的心情终于释放啦，真是快乐的一天呢！一觉到下午3点了，先点了2份黄焖鸡开胃。今天虽然随心所欲，但是汤汁我还是尽量少拌一点点，因为点的是不辣的，所以第一口没尝出来什么味儿，但是已经饿得背不住了，我就不管好吃不好吃了。还有一份炸鸡搭配着吃，点的还是麻辣干美味双拼，还没来得及打开麻辣的呢，我太着急了。昨天空腹181，今天空腹179，我太开心了，哈哈。不过今天大概率会长成，不过也没关系，反正都吃了，又不是吃别人肚子了，自己做的事情自己就得承担，先开心了再说吧，明天的事情明天再解决，我绝对不能内耗自己。这个黄焖鸡的酱汁味很淡，下次不点他家了，不是很合我口味，凑合吃吧。不过鸡肉一点点腥味都没有，除了味道淡一点也没毛病，这个应该适合减脂的人吃，哈哈。没忍住下了2瓶无糖可乐，草莓味的也喝不出来可乐的味道，把剩下的炸鸡一收拾。无骨炸鸡真的好吃呀，就是点的少了，我又馋牛肉泡馍了。反正今天放纵，点就点吧，简简单单的快乐一天，对自己的情绪也比较好。一口泡馍一口糖酸真的好香啊。男保姆和他的仔又去午休了，感觉我们一家3口清醒状态下见面也挺难的，哈哈。等他俩睡醒了，我们去吃了烧鸡公，失算了，点了个中份根本就不够，我还以为油炸馍是啥呢，原来真的只是油炸馍啊，盐都没有放。果然任何事情都不能自己去脑补，只吃了2份米饭就没法吃了，因为锅空了。我还给里面加了拉面豆腐皮撒了的，这个量越做越少了，难怪不用排队呢，因为我觉得不太够吃，我就让男保姆不许加肉了，给他点了2个醪糟汤圆，让他溜风就行了。这个椰奶冻其实还可以，但是和重庆火锅店的冰粉比就有点贵了。剩下的小酥肉和小油条一收拾，油炸馍没味就给男保姆吃吧。这顿228感觉不太合适，因为我就没吃饱。回去时候他俩去玩了这个小飞车，我也想玩，但是老板不准我上去。凌晨11点多了，好困啊，我又点了2炒米粉，忘了加馕，感觉馕才是灵魂，我怕太辣了，我的嘴巴受不了，就点了4个奶盖，但是好像手滑点错了，4点成6了，我就说怎么涨价了啊，4个居然62呢，好几天都没喝过奶盖了，今天就浅浅的照顾一下自己的情绪吧，先喝一杯奶盖勾勾食欲，再浅尝一下我的炒米粉，我点的中辣的，我敢让太辣的，因为我怕耳朵聋了，中辣也好辣啊，有点受不了，我又打开了一个奶盖，一辣一天嘴巴就没有那么难受了。再来一杯，我喝奶盖以前喜欢先喝奶盖，但是呛了几次我就不敢了，所以我先喝里面的茶，最后喝奶盖。我不喜欢摇匀喝，摇匀太甜了。这个米粉其实还不错，但是我不喜欢吃芹菜，下次一定得记得备注。剩下的奶盖也一收拾，这个点真不应该喝啊，但是我就是忍不住，奶盖的那种又甜又咸的口感实在是太诱人了。我让建内喝，他还死活不喝，非说喝不惯。建内还给我留了4牙西瓜让我溜风，哈哈。本来想拿西瓜皮把装一些年，对着镜头还有点不好意思。美好的一天就这么结束了。